王曼丽是我侄女，最近她的状况很不稳定，所以我想麻烦两位就近照顾她。我们因为照你的指示办理，一有事情马上向你汇报。是为了包台哥。这里，这里。你不觉得这个黄曼丽跟何宽亮两个人怪怪的吗？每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，《女兵日记》。本节目由566固色大红瓶冠名播出。